传说中的百变牛牛乐，魔术彩虹玩具，这是怎么玩呢？我们今天来和佩奇一起玩一下。首先呢，我们先把这个包装打开，这是打开以后的样子。每个丝线呢，都像可以发光的，像彩虹。这里面呢有一个开关，可以关上，可以开开。我们在灯光底下不是很明显，关一下灯看一下，这就是百变牛牛乐。再来看一下，小朋友们，